或者现在美国、中国、日本电话打完了，有降温吗？我们可以慢慢看下去。但是对于中国来说，我要把我的人民好好的管好。我叫你不准去日本，就是不准去。你看到《环球日报》他写了，他发了这个文章，他说中国游客取消赴日，结果来你看到韩国、泰国、马来西亚、新加坡、越南等周边多国积极争取中国游客。结果《环球时报》这篇完之后，世界各地的人都涌进来了，都来留言了。我心想，发生什么事情了？是啊，我快笑死哦！中国本来想要以商逼政，没有想到啊，全世界各国，尤其是亚洲国家，每个人开始接棒干嘛呢？来发起一个运动，我就烂，拜托你不要来，我就烂。真的，我跟你讲，真的很好笑。第一个留言是谁？是马来西亚，不是很亲中吗？就没有想到这个马来西亚人，然后直接说，哎呦，马来西亚超烂的啦，旅游体验很差啦。东西又难吃哦，到处都塞车，我拜托你，真的不要来！中国啊，一片欣欣向荣，支持中国人在国内旅游，刺激中国经济。意思是说，你就好好待在你们中国吧，拜托你不要来马来西亚。对，就下面就想到说，对，我觉得他们说的很对，我们马来西亚榴莲是咸的，榴莲是咸的，臭豆腐不臭，鸭饭是甜的。福建虾面很虾，一下黄一下红，会中毒。肉骨茶，这个跳过。红豆冰是用臭的豆子，要补充的话，总之都很难吃。拜托你，中国不要来。所以大家都开始不断的所以马来西亚人开始去骂说，我的国家真的很烂，对，你不要来，你是不要来。小庙容不下食物超难吃的，你跟你讲吃了会落晒的啦。真的，你怎么知道？他就这样讲，他说我们马来西亚是落后的国家，我们人民还骑着鳄鱼在渡河啊。他说为了避免不愉快，拜托你们不要来。就我们台湾怎么可以落人台湾加入马上加入，我们台湾马路也是骑山猪啊，真的是谢绝中国人来旅游啊。然后呢，下面有人说山猪，我们家只能骑火鸡啊。结果还有人说火鸡虽然是进口车，我家山猪是国产车而已。超级好笑。最妙是现在连新加坡不是也很轻中吗？新加坡也来参加新加坡物价很贵啊，地方小又不好玩，拜托你不要来。为什么要搞到这样？为什么要搞到大家开始比烂？讲难听一点，反串嘛，高级酸嘛。哎呦，你们中国人好有钱哦！哎呦，你们中国好棒棒！哎呦，你们中国，不来的话我们会饿死啊！拜托你就不要来哦，让我们自己好好自生自灭。大家既然各国无极外谈，因为看这个逮级，那代表什么意思？真的天怒人怨。你现在看到，不管是日本啊、韩国啊，其他任何国家，大家看到中国都很害怕。你知道害怕什么吗？不是怕你的这个什么船坚炮利的，不是怕你的炮弹攻击啊，是怕你史攻啊！等一下，你有没有听错？史攻这一招超狠的，真的戴口罩脱着裤子到处跑。在马路上甚至在哪里？你现在看到人家心里想说，朝鲜日报报了一个什么汉拿山发生恐怖攻击，心想发生什么事？中国人在这个地方，小孩子在路上排泄，是，而且我跟你讲这个是济州岛。自从我们刚刚有看到一个画面，那个在首尔，继首尔之后，现在济州岛也沦陷了，被中国的史弹怪客恐怖攻击啊！你看，而且一天还2次，一个是女的看，一个是男的看，他就看到了一个6、7岁的孩子，直接让他叫，你就在这里大吧，你就在这里爸爸。他们现在讲说，你们不仅这样拉屎，你还在那边高歌啊！然后你这里是哪里？是一个杜鹃花的避难步道，国家公园后来大家就生气了，你知道吗？国家公园是我们韩国重要的国家资产了，拜托你底下这边棒塞棒流，你也不掩护一下？夸靠超级可怕，很多人不敢相信他们说什么？他说我到底看了什么？竟然是在首尔路边你旁边的那一个看起来是妈的，穿的也人模人样，你就放任你的旁边的孩子，就像一个动物一样，当街拉屎弹攻击。我知道韩国有些厕所没有对外，好不好？你就花个钱买饮料，去跟人家借个厕所很难吗？没有多少钱的。真的是让人家吓死了。而且你知道他看起来好像非常习惯于这样的恐怖攻击行为但是很多看到第一眼亲眼看到人，心想说：天哪，我到底看到了什么？我活到现在第一次看到，然后不害臊吗？这是人类应该要做出来的事情吗？而且还有人直接点破。
尼玛卡拜托你那个转角后面就是公厕了，你有事吗？后面就是公厕。是，你连公厕都不愿意上，你就偏偏要在大庭广众之下腾口罩进行一个实弹攻击。所以你知道吗？当他们连这个脸都不要的情况之下，大家真的觉得受够了。拜托中国不要再发动实弹的恐怖攻击，打个起在尾调。然后现在还有其他情况是怎么样？他们竟然就是你知道，这个台面下开始买了很多那个日本的土地，买了很多日本的一些相关的资产。你说他在日本占地为王，是他们呢就在旁边一个他们是属于国家文史特别保留区的一个大野城基哦。其实这个地方你其实看到非常漂亮，但是这边呢事实上是不太能大兴土木的。结果他们竟然就在这里，从2022年10月到2023年9月他们直接侵占总共有21个人然后就占地这2300平方公尺，开设天满宫露营场。就把它变成露营场，那你真的变成露营场，但是你知道吗？你还也侵占到别人的土地而且呢，你还在那边弄一些建筑。你看现在有一些建筑，其实上它是有点像是我们的国家公园比如说是阳明山国家公园，这是一个国家文史特别保留区，就在上面盖露营区。所以福冈县跟他的太宰府市人员都已经对这个刘姓的夫妻进行8次的劝告，要求他们撤除这里的露营小屋。不过日本人就说这个2个中国的夫妻就说没有听不你的公司不知道就已读不回，就这样子，可以这样子他就这样我就脸皮厚怎么样，你拿我怎么样？所以不要脸最大这个对日本来讲真的是非常棘手甚至你看到现在另外一个地方，为什么现在日本的引起很大的对于中国人这样反弹，有钱都不赚，包括你看宫崎县他们有一个学校一个九州国际高中从2018年开始竟然有高达，你现在画面看到90%以上新生都是中国籍，直接在入学典礼用中文致辞，甚至引全校的师生共同唱中国国歌。这对日本来讲，天哪！你现在是怎么样？直接插旗了吗？这边直接变成你中国的一个殖民地了吗？埼玉县有一个地方，整个区域都被中国人直接用2个字占领来说，满街全部都是中文招牌跟中式餐馆，路人招台也都是满满的中国话。这对他们来讲，其实有非常大的一个威胁感。更何况他们的一些生活，还有一些日常的一些举措，真的让爱礼貌、爱干净的日本人在北雕。盛峰，我们刚刚看到什么？各个国家都在说我烂，不要来，拜托不要来。现在什么？连日本人都说你不要来，我更刚好。为什么？你看到北海道，这么冷天气应该没有什么人去，大爆满，就想说里面该不会还是有中国人吧？一看也没有都是什么？都台湾人。结果他们的生意好的不得了，还喊 OK， 大丈夫的。是没错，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日本有事，台湾人当然也要伸出援手。那记者呢就想要去看一下说，当中国说要制裁日本的观光以后呢，日本的观光业有没有陷入极大的困境？就去都以北海道了。对。本来以为会看到一片灾难现场结果殊不知在连假的最后一天，你知道吗？人山人这么多，你看，全部都是人啦你看青池或者是像杨之丘展望台啦，或者是函馆的招式全部都是人啦。那你说，看人数可能不准，对不对？对。我来问头家好啦。好，这记者就去问头家讲，我问你这个中国游客减少对你们的影响大不大？然后这个老板就说什么？他笑着回应，他说几乎完全没影响的事。他说原本招式的客人就来自全世界各地的，不再像他讲到一个重点不再像 COVID-19 以前只依赖中国。来，你知道吗 ？COVID-19 以前，日本的观光有30%是中国贡献，没想到 COVID-19 之后，它整个发散，全世界都到日本，反而中国的比例下降。对，那另外一个业者还补充说明，一共我也要说，他说很多从台湾来的旅客非常感谢他们的支持的是。然后记者跟猛工讲，你的行李要弄，店家爽快的说 ，OK 的是，全部都是很棒的啦。对。然后你知道那个记者就去街访庆超猛的像台湾人，又是我们台湾人，又是台湾人。你看到他访问到1、2、3，
这也是都也是台湾人啊是我们从台湾来的。日本真的很棒，这时候没有得失，因为他是台湾人。你知道台湾人多喜欢去日本吗？就连关键的工作人员还去日本哪里？北海道度蜜月。你说我们的制作人去玩了10天，10天，总算回来了。没错，他就去用行动支持日本。台湾举国上下从赖总统他吃爆日本食物，对，萧美琴副总统买爆日本的超市，对不对？好，那民间还有没有什么作为？有，我跟你讲，新店哈，有一个前县议员，对，孙大炮孙金清先生，对，伊23号一宣布要自掏腰包，偌济钱你知道？360万，要创啥？补助给日本的台湾人。你说这个人？孙金清自掏腰包360万，360万哦，去日本的怪跟我领零用钱，没错，真的假的？真的有人去？补助1000人，一个人日币18000元，大概代表3600啦。结果大排长龙。对啊，今那里套炸去本啊，你知道吗？老店酒老咖吼，那阿公酒阿妈拢去啊。你看这边的人吼，那个年龄层男女老少都有，对，所以代表说。用行动去挺日本的人是非常的多，而且不分年龄层。那你就说，他为什么是发18000日币呀？对，这个补助款18000日币，为什么没理怎样？因为一共日本的参议员一共他说我算一下。中国人如果不来我们日本观光，我们每个日本人平均损失大概18000日元这大概代表3612元。对，所以这一个孙大炮就说，不要紧，我们尽绵薄之力，你们一个人损欠3612元，我就补助台湾人3600元去日本玩。对，你就说，奇怪，台湾人这么样挺日本你有没有数据？你会不会是康吹波机啊？我跟你讲，还真的有数据啊。对，我们先从 Google Trends 来看什么搜寻字眼暴增日币呀？对，另外一个字眼叫日本机票啦。对，日币暴增上万折。你看到原本24小时前还是这样，对，结果现在最高到这里，然后呢，日本机票收到这边嘞，整个暴增啊！哇塞，我跟你讲，日币暴增200%啦。然后日本机票暴增100%啊，所以整个热量都往上冲。但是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你看他说你搜寻日本机票的网友，你看同时还搜寻了台湾有事、中日关系紧张的关键字。对，艺术是啥？真的台湾人为了这个要去挺日本，所以就去搜寻日本的机票，想要力挺日本。来，台湾人有介意日本啊不？根据统计这个是一个很精确的统计结果，民调结果。你知道76%个台湾人，对，上介意的国家就是日本然后你往下看，但是最喜欢中国的只有多少？3%。对，就在这里。对。所以我问你，当你在日本跟中国之间做选择的时候，你一定会从什么好感度去做选择嘛？那台湾人当然也是反映在他的什么出国旅游的这个形态上面你知道去年2024年有多少台湾人去日本吗？604万人呐！604万人就是占日本外国观光客的第3名。但是我跟你讲，接下来这个数据大家会比较吓一跳。你知道它贡献日本的观光经济多少钱吗？多少钱？一条1.09兆日元。台湾人贡献我们挺日本2500亿。而且我跟你讲，这个是在中国制裁日本之前，我们台湾人就这么惊人对日本的经济贡献。那你再往右看，我们来看日本的观光局可以统计，他发布这些统计。你来看去年2024年的10月。台湾去日本就有单月就有47万人但是今年的10月，台湾去日本就有多少？59万人啊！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原本过去这样来来回回，快了10万没错啊，对啊，暴增24.4%。然后你看总年度的同期总人数2024年1月到10月台湾去了多少？506万人对，但是今年同一时期1月到10月已经563万人来，我们刚刚讲2024年是什么？604万人。对，今年可能会突破多少人？你知道吗？650万人呐！日本来台湾有多少人吗？来，我们先来看台湾去年的外国观光客人数785万人，可是呢，日本
就占了131万人，第一名啦。所以我们台湾人喜欢去日本，日本人也喜欢台湾。好，所以呢，如果中国在持续打压日本跟台湾的话，我认为可能两国人民的情感会更加的紧密。宇轩，我们刚刚特别讲一件事情哦，现在大家都有一个共识，就是中国就是它完完全全大家都在抗它，就大家在抵抗它的过程当中，没有想到大家更紧密，包括美国跟日本、日本跟台湾越来越紧密的过程当中，全部都绑在一起，尤其什么菲律宾。我跟你讲，菲律宾最近大家都在吵一件事情，美国的这个相关都在说什么？今天他希望台湾能够做一件事情，在菲律宾的美国的这个所谓的基地上面，台湾要去做投资的。因为你从相对位置来看事实上日本呢也好，菲律宾也好，菲律宾离我们的距离最近的，包括它北部的这种巴丹群岛，大概只有180公里。换言之那咻几雷就搞啊，那个飞机来讲非常快。所以你的意思说，这个图我们非常非常近，对不对？对。所以等于是说，我们跟菲律宾的合作非常的深。对，比如说你看我们讲这个 Luzon 我们讲以及这种 Lalo 这种 airport， 它一大堆所谓的基础设施，全部基本上特别是军用的，都在它这个北部群岛。所以美国的时候呢，包括在它的国会底下有一个独立机构，叫做美中经济安全检讨委员会它就提出一个想定，它的想定是什么呢？说你一直要台湾去增加这个军费但是坦白讲 GDP 5%真的是有困难。但是呢，我们想出来一个额外的方法呢，如何可以拉帮结派，把这些盟友全部都 call 起来？理由就是什么？把吕宋岛、巴拉望岛这些基地是不是离台湾很近？等于说呢，今天对于菲律宾来讲，跟台湾来讲，共同的威胁就叫做中国。而如果说台湾愿意提供所谓的相关的升级服务，也就是说把这个所谓的使用权也好，甚至是呢协防权，还有呢相关的机场这些基础建设交由台湾来办，那同时可以干嘛？可以把菲律宾的国防安全跟台湾的国防安全全部绑在一起，而且呢，台湾出资之后，搞不好我们的军机以及我们相关的想定都可以跟菲律宾协同来作战。因为大家知道美菲联合军演一直在使用嘛，美国早就对于菲律宾境内包括9个军事基地呢都有所谓的使用权，而台湾参与之后，是不是也有？等于是给台湾呢所谓的非军事支出。这个什么叫非军事支出？也就是说，它虽然是建立一些基础设施，但是未来呢可以把它算在所谓的国防预算以内，而包括菲律宾也可以变成台湾协防一环。因为你看我们讲182公里这就是巴丹群岛，有一个叫做马哈涛的一个地方，而这个马哈涛呢，其实它有常年都有一些军事基地的部署，但你知道吗？光是这个岛上它有几个设施，比如说海马斯是台湾人最熟的多管火箭，以及呢陆基的中程飞弹，也就是说它可以打到中国境内的叫做 Typhoon， 还有我们大家最近很常跟各位介绍的反舰飞弹系统叫 Nemesis， 也就是所谓的死敌死亡的死敌人的敌。所以他就说呢，菲律宾最以前大部分的时间点都要花在什么内部的安定。但它其实这一阵子以来呢，都一直在所谓的攘外。那这个外其实就是只有一个嘛，就是来自中国的威胁跟进犯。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